大家早安。我们要去三峡蓝染中心，希望今天的旅程可以非常精彩。在节目开始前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其实我自己搭过，基本上吃不太出来有温泉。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，现在通往的位置呢是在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我来到的是三峡的蓝染中心。说到这个三峡蓝染，因为这里三峡以前叫做三角涌，还有清澈的泉水，所以在这个地方，在清朝的时候，其实它是个蓝染的中心。不过到后来，因为有了化学技术，所以蓝染的这个传统呢就被取代掉了。不过现在呢，在三峡这边呢，可以做非常多有趣的事情。在以前清朝的时候，这边出产的蓝染作品呢，顺着淡水河到万华，然后再卖到中国去。三峡这边为什么会成为蓝染中心呢？三峡我这边除了它的溪水非常的清澈之外，它的山上呢还有很多马兰草，去采集了10公斤的马兰草，然后才能去做成1公斤的染料，染料再加上石灰，加上其他的变化，所以这个技术其实非常的繁杂，有除了24小时，现在要看天气状况的。这个马兰草的话，它是冬天12月的时候，因为它开花期间是没有办法来做这件事情，所以通常做蓝染这个都是在夏天的时候完成。进染缸重复了3次，最后已经有氧化，上面的图案呢各种不同的绑法都呈现。那其实这个染缸里面它应该是呈黄绿色的，氧化的关系所以变成了蓝色，然后最后成品呢把它晾在我们的后面。现在在我身后，三峡老街的起源就是从这边清水祖师爷的庙，然后一直到后面。如果你有来到三峡的话，除了来老街吃吃喝喝之外，也可以到蓝染中心去做出你自己最创意、最厉害的蓝染布，然后带回家做纪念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帮我按赞分享哦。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